Hey, love, you got your heart on your sleeve, but turn on your back's a bit small. Hey, yeah, your color's changing, the world ain't half bad after all.这个是，那你跟大家说新年快乐好不好？新年快乐。I look so ugly. Why you playing with my heart? Playing with this check and night, standing this Jeep. And I ran it off a churro, different state of different week. I've been running up these O's, I've been trying to make it sweet. You counting up my money, rubber band making neat. We ain't doing nothing funny, understand when it's deep. You gon' have to go and slide on that nigga, fuck the beef. I'm just glad that I can make it to the west. I'm just glad that I don't come home with stress. Got a problem, nigga, get it off your chest. Ain't no money talk, don't wanna hear the rest. I'm just happy I can make it on my own. But it's bittersweet when you can make it home. The rest is free, I gotta leave it alone. I'll be back to today, you can leave my phone. Run down, run down, run down. He be out here posted till the sundown. If you ain't know no one, you couldn't come round. We don't got so high, we couldn't come down. Run down, run down, run down. We be out here posted to the sundown. You ain't know no one, you couldn't come round. We done got so high, we couldn't come round. 大家新年快乐，祝大家牛年行大运，新年快乐，恭喜发财，上台顶轰。我现在整个人呈现一个很疲惫的状态，因为昨天我们终于完成了年宵，只能说年宵真的是一个非常耗体力，但是又很有趣的活动。那今天要 vlog 什么呢？今天的 vlog 应该会蛮好玩的。首先第一个我要剪片哦，听起来是不是很有趣？然后第二个呢，我等一下要去找昌元他们，我们就要做一点新年的活动。那这个是我的早餐。那值得一提的是，我这次在年宵里面其实有遇到很多不同的香港小店的店主，然后他们人真的都超好的。其中一个就是这个 Atelia， 然后他昨天就私讯我说我什么时候会在市集，因为他就是买了饼干给我，是不是真的很值得感动？那这个味道是 Midnight Darling， 有点像洗完澡出来窝在被窝里面的那种味道。其实我真的这次去市集才发现，哇，其实这么多香港的小店，然后很多是真的很用心的在做产品，所以之后如果有机会，我应该会真的认真多分享一些我可能发掘到的香港小店啊什么的。当然看到很多人来现场支持那个我们觉得我们的创作者们，就也是觉得蛮开心的。我有点不好意思，我现在穿得非常的喜气，然后准备要出门。今天呢要跟昌元他们一起包水饺的样子，忘记是要搓汤圆还是要包水饺。然后今天带上我在年宵买的袋子，然后这个是今天的 OOTD。我现在位于林昌元的新家，没错，他最近搬家了。请问你搬进来多久了？两个还三个礼拜吧。这个真的很棒，而且这个厨房还有就是自然光这样透进来。我们今天要做的是客家咸汤圆，我会太兴奋。这是我们今天的食材哦。我们有什么？哎呦，这是白萝卜跟红萝卜。我刚刚说了一个，
游戏，今天我们全部人都要说他。还没啦，等一下啦，等一下，让我讲解完这一趴。然后这个是白萝卜跟红萝卜，然后这是党欧、皇帝菜，然后这个是芹菜跟香菜，然后这是香菇、虾米，然后这是五花梅花肉。OK。然后还有我妈说这是灵魂，就是咸汤面的灵魂叫做油葱酥。林超，你刚刚讲了一句让我很不爽的话。我说什么？我说他手残。而且你知道我刚刚为了要找到你家走了多久吗？30分钟。所以他就跟你讲他咬我哎。我跟你讲，好痛，我有点痛，有点痛。啊，好痛！你在咬。就是要带医药费。新年快乐，新年快乐。你知道我现在全身散发着一个不要惹我的气势吗？那还要再加吗？就是看我们就是主调是怎么样。来来来，你还在蹲在蹲在蹲，铺垫。哇哦。I just noticed you my queen. You looking like some buttercream. You know exactly what I need. Hot cocoa, sweet and savory, and that's you. Hello. 今天的游戏是，因为我们今天这都是台湾人，然后在异乡，我们回不了家，所以我们为了要营造更多的家乡感，所以我们都只能说台语。虽然我们台语超烂。超懒，你觉得你会说台语吗？我等一下就开始不讲话。人家有3个小时，有人都不会出声，不讲话。熟料就看几克几盘。啊，我要你是，我要你红。你看看，嘿，好，我请啦。我无罪，我无罪，请你不免同情我。红弟弟，红弟弟，红弟弟。大小量莫差太多。我感觉这个这两个伤水啦，这个袂使啦，是啥啊？哎呦，你讲来香港创啥？来香港吼，袂记哩，台语拢袂记哩，台语，台语，台语。一度想要反驳，还发现我找不到字反驳，然后就默默地把它吞回去。你先出华新人。你先出发，饮酒 or take 嘛，零麦 take 鸡啦，零花鸡，花鸡啊，花鸡还没吧？哦，刚刚新的蛮好啊，来告，你说啊，今天三十个来七回告，唔系告，酒啊酒，嗯，哦好买杯酒。粉红色的，好，粉红色，这是你买的，是吗？还是不是？这个是掉，你那个红中红的，哦，你的胯伤开啊，无啊，你的脚底胶，我是要安怎？啊，你的脚底胶，我是我脚痛，我无法度啊。等，我要在你后面。等一下，我觉得太美气了。哦，啊，今麦是安怎啊？啊，啊，这啥？这啥？阿姊啊，太羞羞派啦！酥汤圆，你说这啥话个 ？B 台吧，当假，这是 B 台吧，当假，假。哦，那没当假，怪新年嘞，啊，怪新年，你搞一条下面话个 B 台吧。With you, I can be sad with you.Just take my hand and fly up through the dreams where the skies are so clear. With you, I wanna stay with you. 牛年，新大运，Happy New Year！ 好烂哦，哪来的？来，一二三。林超越。
中间两句深深要得力啊。但是也是情人节，那我今天呢，没有什么活动，大家也知道我今天不太可能过什么情人节，但是呢，那不能过情人节怎么办呢？没有怎么办，虽然说这几天年宵我自己也是忙得团团转，但是我还是有抽出时间买东西，好不好？首先第一个是在 D2 Place， 然后在 Gordon 摊位旁边的就是这个帆布袋儿，那它的名叫杜波奇会布置。如果旁边的党主是他本人的话，我觉得他本人也超可爱的。然后我买了一个这个帆布袋，是不是超可爱？你看，它是一个很厌世脸，就这样，有没有像？我那天买的卡片呢？ Oh no！ 除了帆布袋之外，我还买了他们家两张卡片，超可爱的。第一个是这个，愿你的世界一直有快乐、温柔和平安。然后另外一个是这个，有一点厌世的你很好看。然后最后一天我买的是他们家的钥匙圈，这个是第一个。然后另外一个是这样，那其中一个钥匙圈我是打算连同这个 Gordon 家出的帽子一起寄给 Ian 的，因为今天情人节嘛，所以我还是有小小准备一点礼物，这样子。好，再来进入到视频的部分。首先第一个就是在我耳朵上面的这一对耳环，就是一个非常非常简单的设计。在下一对饰品呢，是我自己非常非常喜欢的，就是这个好像是叫 Astory。在他们家我买了一个 set， 就是有一个手链、一个项链，还有一个耳环。它的手链是长这样子，颜色也很漂亮。耳环的话是这样子，项链也是同一款的设计。非常漂亮。再来呢，我在 D2 Play 才获得这个， OK， 这个不是我买的，但是我赢来的是什么？就是这个坛仔阿杰的徽章，没错，因为我挑战了他们这次坛仔的一个绕口令，然后我就赢了两个徽章回来。再来，我们回到大干爹，这两个是我买的蜡烛，因为这个是我们斜对面的摊位，然后它有一个标语 slogan， 就说好像是什么一秒仿佛置身台湾还是什么的，然后我就想说好，我就是要去看看我是不是真的一闻之后就会马上置身于台湾。它是一个台湾制造的 soy candle， 蜡烛点燃15分钟之后它可以变成一个按摩油，所以你可以涂在希望滋润的部位，像是手指头啦、手肘啦、脚跟啦等等，所以算是蛮多功能的一个蜡烛。这一款叫做 faith 信心，那它闻起来就让我你知道联想到什么登山步道啊、阿里山啊，那个很浓很香的那种木头块木的味道。然后另外一款我买的呢是叫樱花 Sakura。然后很快提一下我在年宵收到的礼物们好了。首先也收到 Tilia 他们家的蜡烛，这一款叫做 Midnight Darling。另外他也有给我一个扩香，这个味道是 Musk。这个品牌叫做 Saint La Vie， 也太可爱了吧 ！Oh my god， 它的味道比较甜，所以如果你喜欢甜甜味道的话，可以考虑一下。那当然也很谢谢在年宵的时候送我卡片跟礼物的观众们，我真的是没有意料到啦，对，所以真的很谢谢大家。因为今天情人节，我没有什么计划，我刚剪完片，所以我现在准备要出门去逛街。
Notre Dame en cœur, Yoni par de bonheur, Don Chibone la cruse, celui pour toi, pour lui de la vie, il me l'a dit la journée pour la vie. Et dès que je l'aperçois, alors je sens en moi mon cœur qui you.